2月1日，张杰晒出女儿小脚丫照片，发文宣布谢娜生下双胞胎，二人正式升级成为爸妈。照片中，夫妻俩围成爱心的双手握住两个宝贝的小脚，温暖爱意简直要溢出屏幕。张杰甜蜜表白谢娜：“娜娜辛苦了，你真的好棒。”随后，娱乐圈一众明星都纷纷送上祝福，列为佳。嗨，宝贝们，欢迎你们加入快乐大家族。魏大勋恭喜，并附上三个爱心。周杰伦 Music， 张杰肯定会把两公主宠上天的，恭喜恭喜。沈凌，那天在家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娜娜胃口还不错，估计以后两个宝宝爱吃甜食。王铮亮，这波人生反超简直666，辛苦娜娜，恭喜小杰。王祖蓝，两个小天使降临，恭喜小杰娜娜。李晨，今天的头等喜事，恭喜喜获2000斤，声音嘹亮的随爸爸，吃手熟的随妈妈，大半个娱乐圈都送上祝福。